我们的心献在主的面前，愿你悦纳，保护我们都十分的平安。也为我们今天早上所有的器械设备一起来祷告，让我们的所有的设备器械都能够为主所使用。谢谢主垂听我们的祷告，带领我们在你里面蒙恩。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圣名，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来到主的殿中，当以心灵诚实敬拜主。我们一起同颂主在圣殿中。主在圣殿中，主在圣殿中。下的人在主面前都应当肃静，肃静，肃静。至于我必在义中见你的面。我醒了的时候，得见你的形象，就心满意足了。我们一同心来祷告。天父上帝，今日在你的面前，要献上我们的赞美、感谢与祈求。愿你的话语临到，使我们认识你，也认识自己。求你帮助我们甘心顺服你，知道什么是你对我们的要求，使我们所行合乎你的旨意，你的作为远超我们的所想。求你赐我们智慧，能明白你的心意，活出有你的美好生命，使人看见耶稣基督的荣美形象。这是我们的祷告，奉主耶稣之名，阿们。让我们以诗歌《亲爱的天父，我感谢你》来敬拜我们的主。弟兄姐妹，请起立。
我们唱心灵粮诗选第9首，亲爱的天父，我感谢你。我们唱前首。来，请。亲爱的天父，我要感谢你。亲爱的天父，我要感谢你。我爱你，敬拜你，屈膝在你面前。亲爱的天父，我要感谢你。神的儿子，我要称颂你。亲爱的儿子，我要爱惜你。你爱我，既让我赐给我新生。亲的日子，我要称颂你。神灵保惠师，你是我安慰者。神灵保惠师，你是我安慰者。领我，你领我，靠近在我身旁。神灵保惠师，你是我安慰者。请仍然站立，我们以使徒信经来宣告我们的信仰。我信上帝，全能的父，创造天地的主。我信我主耶稣基督，上帝的独生子，因圣灵感孕，由童真女玛利亚所生，在本丢比拉多手下受难，被钉于十字架，受死，埋葬，降在阴间，第3天从死人中复活，升天，坐在全能父上帝的右边，将来必从那里降临，审判活人死人。我信公之教会，我信圣徒相通，我信罪得赦免，我信身体复活，我信永生。阿们。父子圣灵，起初这样，现在这样，以后也这样，有穷尽。会众请坐。现在我们以起音的方式一起来读上帝的话语，记载在诗篇82篇第1节到第8节。诗篇82篇第1节到第8节，由我来读起的部分，弟兄姐妹读应的部分。最后一节我们一起来合。诗篇82篇1到8节。神站在有权力者的会中，说：你们审判不秉公义，你们当为贫寒的人和孤儿伸冤，当保护贫寒和穷乏的人。你们仍不知道，也不明白，在黑暗中走来走去。我曾说你们是神，然而你们要死，与世人一样。
神啊，求你起来审判世界，因为你要得万邦为业。愿上帝的话语常存在我们的心中。现在我们同心来为以下的事项来祷告。主啊，我们为南美洲国家盖亚那基督信仰能进入生活文化中，国家百姓能更认识基督信仰祷告。为台湾卫理公会南教区教会小港卫理堂林大圣牧师，为了教会奉献充足，教会在当地更加得人，传道同工身心健康祷告。我们为台湾行政首长及各级官员来祷告，求神赐智慧聪明给执政掌权者，赐福给台湾人民。我们也为台湾儿童及青少年能够受到完善的知识教育以及美好的品格教育造就来祷告。也为台湾第一线防疫工作的医护人员、军警人员祷告，愿主赐他们平安，工作顺利。我们以主教导我们的主祷文同声来祷告。在天上的父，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不叫我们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直到永远。我们一同来领受上帝的话语，请郑宝华姐妹来诵读今天的圣经经课。今天的第一束经课在阿摩司书第7章第7节到第17节。阿摩司书第7章第7节，他又指示我一件事：有一道墙是按准绳建筑的，主手拿准绳站在其上。耶和华对我说：“阿摩司啊，你看见什么？”我说：“看见准绳。”主说：“我要吊起准绳，在我民以色列中，我必不再宽恕他们。以撒的丘坛必然凄凉，以色列的圣所必然荒废。我必兴起，用刀攻击耶罗波安的家。”伯特利的祭司亚玛谢打发人到以色列王耶罗波安那里，说：“阿摩司在以色列家中涂抹背叛你。他所说的一切话，这国担当不起。因为阿摩司如此说，耶罗波安必被刀杀，以色列民定被掳去，离开本地。”亚玛谢又对阿摩司说：“你这先见哪，要逃往犹大地去，在那里糊口，在那里说预言，却不要在伯特利再说预言，因为这里有主的圣所。”有王的圣所，有王的宫殿。阿摩司对亚玛谢说：“我原不是先知，也不是先知的门徒，我是牧人，又是修理桑树的。耶和华选召我，使我不跟从羊群，对我说：你去向我民以色列说预言。亚玛谢啊，现在你要听耶和华的话。你说，不要向以色列说预言，也不要向以撒家低下预言。所以耶和华如此说：你的妻子必在城中做妓女，你的儿女必倒在刀下，你的地必有人用绳子量了分取，你自己必死在污秽之地，以色列民定被掳去，离开本地。第二束经文在哥罗西书第1章1到14节。哥罗西书第1章，奉上帝旨意做耶稣基督使徒的保罗和兄弟提摩太，写信给哥罗西的圣徒，在基督里有忠心的弟兄，愿恩惠平安从上帝我们的父归于你们。我们感谢上帝，我们主耶稣基督的父，常常为你们祷告，
因听见你们在基督耶稣里的信心，并向众圣徒的爱心，是为那给你们存在天上的盼望。这盼望就是你们从前在福音真理的道上所听见的。这福音传到你们那里，也传到普天之下，并且结果增长，如同在你们中间。自从你们听见福音，真知道上帝恩惠的日子一样，正如你们从我们所亲爱、一同做仆人的以巴弗所学的，他为我们做了基督忠心的执事，也把你们因圣灵所存的爱心告诉了我们。因此，我们自从听见的日子，也就为你们不住的祷告祈求。愿你们在一切属灵的智慧悟性上，满心知道上帝的旨意，好叫你们行事为人对得起主，凡事蒙他喜悦，在一切善事上结果子，渐渐的多知道上帝，照他荣耀的全能，得以在各样的力上加力，好叫你们凡事欢欢喜喜的忍耐宽容。又感谢父，叫我们能与众圣徒在光明中同得基业。他救了我们脱离黑暗的权势，把我们迁到他爱子的国里。我们在爱子里得蒙救赎，罪过得以赦免。以上是圣经上记载的。请听上帝的话，记载在路加福音第10章25到37节。路加福音第10章25到37节。有一个律法师起来试探耶稣，说：“夫子，我该做什么才可以承受永生？”耶稣对他说：“律法上写的是什么？你念的是怎样呢？”他回答说：“你要尽心、尽性、尽力、尽意爱主你的神，又要爱邻舍如同自己。”耶稣说：“你回答的是，你这样行就必得永生。”那人要显明自己有理，就对耶稣说：“谁是我的邻舍呢？”耶稣回答说：“有一个人从耶路撒冷下耶利哥去，落在强盗手中，他们剥去他的衣裳，把他打个半死，就丢下他走了。偶然有一个祭司从这条路下来，看见他，就从那边过去了。又有一个利未人来到这地方，看见他，也照样从那边过去了。唯有一个撒玛利亚人行路来到那里，看见他，就动了慈心，上前用油和酒倒在他的伤处，包裹好了，扶他骑上自己的牲口，带到店里去照应他。第二天拿出2钱银子来，交给店主，说：“你且照应他，此外所费用的，我回来必还你。”心想：你想这3个人哪一个是落在强盗手中的邻舍呢？他说：“是怜悯他的。”耶稣说：“你去照样行吧。”以下由本堂的蔡伟文牧师来证道，他证道的题目是贴近你心的人。要先介绍，我们有一位新的同工来到我们的当中。那他现在目前安排在我们的社青跟学青，还有儿童主日学的服事跟侍奉配搭。那他的在这边实习的时间是暑假的时间，当然我们希望他能够持续了哈，但是他还在预备当中，所以我们也为他祷告，希望他可以有很好的一个安排跟规划。我们要请我们的辉珍实习传道到前面来哈，请到前面来。转过来，对对。好，他叫潘辉珍哈，是我们的圣光神学院的神学生。那很不容易邀请到他来，因为这个是他们院长特别推荐的哈。他说，因为这个学校里面学生不多了，所以这个就邀请这个他们的
特别他又是学生会的会长啊，所以这个2个月的时间，他要在我们的教会里面做一些的实习。他其实已经是到硕3的学生了啊，已经快要那个蛋快要孵出来了哈，那个我们说他是牧师蛋了哈，牧师蛋快要孵出来了啊，所以请大家为这个辉珍祷告。那他会在这2个月的时间会帮助我们在社青，还有我们的这个学青，还有我们的儿主这边的配搭的服饰啊，所以弟兄姐妹如果有遇到我们的这个潘传道的时候请跟他鼓励加油打气，因为带年轻人真的不容易了哈，所以请为他来祷告，求上帝来帮助。那我们就一起来祝福，为他祷告，让他等一下可以到这个学青那边去跟学青的孩子们一起来学习，一起来这个服侍啊。我们一起来为这个辉珍传道来祷告，我们一起来祷告。天父，我们为我们的潘传道来向你献上祷告，主啊，愿你施恩带领他，你差派他来到我们的教会，来协助我们的儿童青少的事工，帮助他能够在这些的事工上面自己有学习，也能够帮助在我们教会里面的儿童、青少，还有我们的社青，愿你施恩来带领他们，让他们也能够来帮助我们的辉珍传道适应环境，并且让辉珍传道能够来帮助他们，让他们在灵性上有成长。谢谢主垂听我们的祷告，愿荣耀归给主，奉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好，谢谢。那请慧珍传道到这个6楼去哈。好，我们的教会里面的年轻人、青少跟孩子是需要大家关心跟祷告的。我们的孩子们，如果我们希望10年后我们的教会的弟兄姐妹都能够接续有服事跟侍奉，那么我们要为我们的儿童主日学祷告。10年之后，他们就会是教会里面的中坚分子。那如果我们希望近期内5年以内，我们就要有同工能够出现的话，我们更要为青少年、为社青祷告，让他们能够勇敢来承接教会的事工跟任务。我们期待教会的服事不是只有某一个阶段很好，然后其他阶段就失去了。我们希望不是这个叫做前无古人后无来者，我们希望能够是承先启后的。愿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能够常常为我们的儿童、为青少年、为我们的社青祷告。将来他们在我们当中服侍的时候，我们会赞叹上帝奇妙的作为。这些年轻人，他们被上帝大大来使用。愿上帝祝福我们。开始前一样跟大家来分享一个笑话跟故事，只是一个笑话，不是真的希望大家不要介意。如果有类似的情况，有一个人他去这个公司上班，但是迟到了。迟到了怎么办？刚好在电梯里面就碰到了他的经理碰到他经理的时候，他就跟他经理讲说：“哎呀，经理，没有想到你跟我一样都迟到了，真是这个碰到你真好结果这个经理就跟他讲，他说：“我们是不一样的。你迟到的话，我可以扣你的薪水；但是我迟到，你对我都没有什么办法。”听得懂意思吗？这个经理对不对？他跟他的同事一起上工的时候。这个员工迟到，他不能对经理做什么，对不对？但是经理可以扣他的薪水所以就知道说这个是不一样的。所以弟兄姐妹千万不要觉得好像别人的位置比较好，或者为什么别人都不跟我一样，好像应该都是要同工同酬的，或者是应该都是要一起侍奉，一起有什么样的这个一样的工作，其实不一定一样的。弟兄姐妹，有一些人他负责的工作跟我们不一样，但是千万不要因为他跟我们的工作不一样，就觉得好像，觉得他好像，为什么他都比较轻松？为什么我都比较辛苦？或者是为什么他都做什么？那我只能够做什么？每一个人的工作都不一样，每一个人的服事都不一样，上帝量给每一个人的那一份也都不一样的。所以不要去觊觎别人说为什么他比较好？为什么他的服事的位置比较好？为什么我在这个位置上面？我们都是看到别人好的地方，但是没有去看到别人辛苦的那一面。我记得以前我带我的小侄子去这个游乐园做那个玩具的时候，他坐在那个摇摇马上面的时候，他看到旁边那个飞机，那个摇摇飞机，他觉得这个好像比较好玩。所以他就下来，又去到这个摇摇飞机那边坐。那坐了那个飞机之后，他又发现别人坐那个摇摇马好像比较好玩，他又想要回来到那个摇摇马那边。我们都是看别人的工作，或是看别人的位置比较好，但是事实上，当你换了过去之后，不见得是一样的不见得是他比较好，或是你比较好，可能都是一样的，只是你没有看到他辛苦的地方。
愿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能够去祝福别人的工作。我常常提醒弟兄姐妹说，当你上班的时候，你要祝福你的同事能够成功。你祝福你的同事成功，你就成功了。为什么？因为如果你的同事可以成功的话，那他就不会把他的工作又再转嫁给你。如果你的同事不成功，他可能今天生病了，或是他没有办法完成工作，有可能他的工作又会轮到你的身上。所以祝福你的同事成功，也是祝福你自己能够成功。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祝福别人的时候，我们自己也得祝福得帮助。不是去看衰别人说你看他做的不好，他做的怎么样，你看我才做得好。当你一直都做得很好的时候，越能力越强的责任就会越大所以上帝帮助我们，祝福你的同事可以成功，他就可以让你成功。愿上帝祝福我们。我们一起来举起圣经来祷告，愿上帝的话成为我们的帮助和力量。当我们举起圣经，愿上帝的话进入我们的心中，让我们可以得帮助。我们一起举起圣经来祷告，我们一起念这段祷文，一起念，请。这是我的圣经，他说我是谁，我就是谁；他说我拥有就拥有，他说我可以就可以。今天神的话要来教导我，我诚心悔改，我心里警醒，我灵谦卑受教，我就不再一样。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最近我在网络上看到有一个这个图片相当的好，也给我们有一个很好的一个提醒。基督徒应该要常常是喜乐的，所以我们跟其他人不一样的地方是，我们应当是有喜乐的，即使在困难跟患难的当中，应当有喜乐。那怎么样让我们可以保持快乐跟喜乐的秘诀？这里提供了5个小秘诀给我们，那我们可以做一些学习。他说，第一个，不要让仇恨停留在你的心里。我们很多时候会对别人有一些的埋怨，或是抱怨，或者是会对别人有一些心里面会有一些疙瘩。圣经里面常常提醒我们要饶恕，包括教会里面我们也常常讲饶恕。饶恕不是为了别人，饶恕是为了自己。饶恕不是为了好像为别人好，不是，是为了自己好的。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当你愿意饶恕的时候，就是你愿意不要再让事情绑在你的身上，所以不要让仇恨停留在你的心里面，这是快乐的秘诀。第二个，当你忧虑的时候，不要让这个忧虑充满你的心。我不是说我们都不会遇到忧虑的事情，特别像现在疫情的时候，很多时候我们也会遇到会有忧虑、会有愁烦的时候，但是不要让它充满你的心，以至于你每一个思想跟想法里面都充满了忧虑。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把你的重担、忧虑卸给上帝。圣经上说，把我们的重担、忧虑卸给上帝，因为他是顾念我们的。常常我们是把忧虑交给上帝，但是后来没有多久，又从上帝的手中把忧虑再带回来。愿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既然交出去，就完全的交托，而不是再把它要回来。愿上帝来帮助我们。第三个，生活越简单越好，越简单越容易获得满足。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愿上帝帮助我们。我们很多时候都希望家里面东西越多越好，越堆越多，但是越堆越多，你的生活空间、你的品质就越来越不好。所以够用就好，这是我们应该学习的功课，让你的生活越来越简单，不会因为一定要什么样的东西，或是被什么样的东西绑住，让你的生活越简单越好。比如说最近很多人因为怕这个卫生纸要涨价了，很多人赶快把卫生纸收刮起来，然后堆到家里面。你不一定会用得到这些东西，但是你把它堆在家里面的时候，它又占了家里面的空间。所以够用就可以，不必要把它当作好像我一定要囤积，免得到时候这个涨价了，就好像没有办法再去购买什么，并不需要。有些时候搞不好你家里面堆了太多东西，以至于你的生活环境更加的不好。所以让你的生活越简单越好。我们现在需要的是做这些的排除这些的这个多的东西，越轻省越好。所以现在很多人讲断舍离。很多东西必须要把它断掉，舍弃，必须要让它离开，这样你的生活才会轻省。第四个，与人分享基督，让你充满喜乐。上帝帮助我们，当我们愿意跟人家分享耶稣基督的时候，那是一件喜乐的事情。但是如果你跟人家分享基督不喜乐的时候，那就需要回到神的里面来了啊！要先跟各位提醒一个事情是，如果你信耶稣不喜乐，那么你传的福音一定也不让人喜乐。所以你的福音应该是会先让你喜乐，你才能够传给别人是喜乐的。
如果你都不喜乐，你为什么要传这个不喜乐的福音给别人？所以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因着传福音，因着有这样的喜乐，跟人分享好消息。福音就是好消息，除非这个福音对你不是好消息，是一个压力或是重担。如果是好消息，那么你应该跟人来分享那样的喜乐。最后一个，享受基督，让你蛮有活力。很多人都喜欢在假日的时候，或是放假的时候去爬山、去运动、去做很多的休闲活动。不要误会，牧师不是要你不要去做这些，你可以去做这些。但是更重要的事情是，你要回到神的里面来，你才能得真正的安息。听得懂意思吗？回到神的里面来，你才能得真正的安息。以赛亚书里面特别提醒了这个话，他说：“得力在于平静安稳，得救在于归回安息。”所以，如果你想要得着力量，那么你需要平静安稳；如果你要得救，你需要归回跟安息在主的里面。所以你要更有活力，不是你要更多的去重训或是爬山涉水，不一定要这样。但是你要安静回到神的里面来，让神的喜乐充满你，让上帝的平安充满你，让你重新的恢复你的精神跟体力，不是消耗它，而是能够储备它，让你在面对各样困境跟困难的时候，能够有力量来面对。愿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在面对各样困境的时候，都能够更加的有活力。所以《今日报》里面也给我们这样的提醒，他说：患难中仍然喜乐的秘诀，就是借着耶稣基督，然后凭着信心。所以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靠着耶稣基督，因着信心，能够来在各样的环境当中，仍然能够喜乐。环境不让我们喜乐，但是喜乐在我们的里面是世界无法夺去的。耶稣赐给我们的是世界无法夺去的。所以借着信心，因着信心，相信上帝的带领，并且借着耶稣基督，使我们在困境跟患难当中能够经过。愿上帝来祝福我们。我们今天看的经文是很多人常常会看到的圣经，包括我们的儿童主日学也常常会教这一段的故事，或是这一段的圣经。我们都知道好撒玛利亚人的故事，但是亲爱的弟兄姐妹，今天牧师不是要讲故事，今天牧师要告诉各位的事情是，你要从这段经文里面去看到上帝对你所说的话，不是要你再去重温那个故事，因为那个故事大家都知道，但是里面有很多的东西是我们不晓得的，在里面有很多的一些上帝要对你说的话，有很多上帝要对你说的奥秘，很多时候我们是忽略的，是没有看到的。所以我们今天要来看这段的故事，耶稣对我们讲的这个故事是什么样的一个用意，让我们可以从这段故事里面去看到一些跟过去不一样的地方。很多人都喜欢听故事，但是小故事里面给我们引发了一些什么样的事情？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的经文里面，给我们看到有一些的东西是我们以前也许没有注意到的。我们来看一下25节的地方，我们先一起来念一下25节，今天的经文25节一起念来。有一个律法师，夫子，我该做什么才能以承受永生？在这个故事的开始的时候，是因为有一个人，这个人叫做律法师。这个律法师他问耶稣一件事情，他说：“我该做什么？”他说：“夫子，我该做什么才可以承受永生？”我们现在讲这个叫夫子，对不对？其实他是什么？他在跟耶稣讲说：“老师，请问你，各位知道律法师是什么样的角色，知道吗？”在过去的犹太人里面，他们熟悉律法的人叫做律法师，也就是说，类似像我们现在的律师，或者类似像我们现在叫做法律系的教授。这个法律系的教授，他来问耶稣一件事情，他说：“夫子，他说老师，我应该怎么做才可以承受永生？”亲爱的弟兄姐妹，旧约圣经里面，这些的犹太人、以色列人，他们常常做一件事情是遵守律法，但是似乎遵守律法没有让这些人有永生的把握。包括我们自己基督徒，我们现在也许也没有永生的把握。很多人不晓得永生指的是什么，很多人把永生以为说叫做永永远远的活着，或是时间跟空间的无限的延长，但是其实并不是啊。圣经里面，如果各位搜寻，现在工具很多，各位如果搜寻永生的话，在旧约圣经里面，
上帝常常跟永生是接在一起的。圣经里面常常提到永生的耶和华，或是永生的上帝，意思就是这个上帝是跟永生有关系的。所以意思是什么？这个律法师他要问耶稣说：我应该怎么做才可以亲近上帝，才可以跟上帝结合在一起，才可以跟上帝同在，才可以有把握我可以跟上帝有美好的交往或是交通。亲爱的弟兄姐妹，这才叫永生。所以永生不是我要永远活着，而是我怎么样与上帝有美好的交通，有美好的来往，我怎么样跟上帝有美好的关系。遵守律法没有让人会觉得自己跟上帝的关系是好的。各位知道，你也许常常来做礼拜，你也许遵守很多的教会的规定，也许你参与很多的服事跟侍奉，但是不一定这些东西会让你跟上帝亲近。听得懂意思吗？很多时候我们常常说啊，我礼拜天要来做礼拜，我礼拜天要来服侍上帝，我礼拜天要来做一些服事侍奉。很多人把服事侍奉跟与上帝的关系连接在一起，不对。千万不要以为说你服侍上帝就是表示你跟上帝的关系比较好。听得懂意思吗？有些人是出于啊，这是我平常就在做的事情，或者是这个是例行公事，或者是我本来就是在做的事情，不一定我是爱这个事情。听得懂意思吗？很多人做这些服事、这些侍奉，但是不一定有爱的。所以保罗在这个哥林多前书里面提到爱的真谛的时候，他提到什么？他说：如果我能够说天使的言语，或是我能够有很多的这样的恩赐，但是没有爱的话，那么就没有意义了。所以意思是什么？如果在爱的里面才能够服侍，这样才会有意义的。但是有的人没有爱，一样可以服侍哈。所以他说：我该做什么才可以承受永生？请我们来看一下这一段的圣经，我们来看一下圣经里面告诉我们什么样的事情。其实这个律法师他的答案非常的好。耶稣访问他说：你律法里面你读到了什么？我们来看一下申命记6章4到5节，我们来念一下申命记6章4到5节，我们请念来。以色列啊，好，他说：以色列啊，你要听，耶和华你的上帝是独一的主，你要尽心、尽性、尽力爱耶和华你的上帝。所以在律法的颁布之前，还要先了解一个事情，是因为爱上帝，所以你去做这个律法的要求，而不是因为律法的要求，所以我只是在遵行一个律法。亲爱的弟兄姐妹，不爱上帝一样可以遵行律法，不爱上帝一样可以读经祷告，不爱上帝一样可以做礼拜。这是很多人没有去想过的。很多人来做礼拜的时候，你不一定爱上帝，但是你却可以做礼拜。很多人可以读经祷告，但是你不一定爱上帝，你一样读经祷告。所以这里提到说，以色列啊，你要听，耶和华我们的上帝是独一的主，你要尽心、尽性、尽力爱耶和华你的上帝。Torah 就是律法书，圣经里面的 Torah 在告诉我们一件事情，就是这段话叫做以色列人叫做 Shema， 叫做示玛。示玛的意思就是这是信仰的宣告。当我在进入神的这样的教导里面的时候，我要认识一件事情是，耶和华我的上帝是独一的主，我要尽心、尽力、尽力爱我的上帝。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这是上帝的给我们的提醒。当你在读律法的时候，当你在读圣经的时候，要先思考一个事情是：我是为了爱上帝而做，还是只是为了做而做？亲爱的弟兄姐妹，爱上帝以至于你能够去行这样的律法，不是因为你要去遵行这个话才能讨上帝的喜欢。上帝早就爱我们，他要我们遵行他的话，让我们能够在他的爱里面去遵行，而不是被强迫的要求。所以很多人读圣经的时候是律法性的，很多人读圣经每天要求要读10章圣经，每天要祷告1个小时，或是几个小时，很多人是被要求的。亲爱的弟兄姐妹，如果你爱上帝，你会觉得读经是痛苦的吗？如果你爱上帝，你会觉得跟上帝祷告是一件痛苦的事情吗？但是如果你是被要求的，那就是痛苦的。亲爱的弟兄姐妹，
如果你爱上帝，那么你所做的事情，你就会觉得那是喜乐；但是如果你不爱上帝，那么你所做的事情就会觉得那是痛苦的。我们再来看第二个律法里面的规定是什么？我们来看一下利未记19章18节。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利未记19章18节。我们一起念一下这一节圣经，一起念来：不可报仇，也不可埋怨你本国的子民，却要爱人如己。我是耶和华。好，圣经里面旧约圣经里面没有直接讲到要爱你的邻舍，但是他有这段的话，他说：不可报仇，也不可埋怨你本国的子民，却要爱人如己。他说：我是耶和华。所以意思是什么？意思就是你本国的子民就是你的邻舍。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以前的民族比较简单，以前的这个族群比较简单。以色列人，你在你的家里面，你的旁边，你的邻居就是谁？就是你的以色列人，就是你的犹太人。所以对他们来讲，你的邻舍就是你本国的人。所以这很容易，当你要去对你的邻舍有爱心的时候，这是很容易做到的。但是亲爱的弟兄姐妹，千万不要去小看律法师。其实这些学法律或是学律法的人，他们的脑筋是转很快的。我们来看一下29节，这个律法师他讲了什么？29节我们一起念来：那人要显明自己有理，就对耶稣说：谁是我的邻舍呢？亲爱的弟兄姐妹，谁是我的邻舍？旧约圣经里面说本国的子民，对不对？旧约圣经里面说，我同样是犹太人，我同样是以色列人，我的邻舍就是我的本国的子民，也是我的邻舍。但是亲爱的弟兄姐妹，如果换到现代呢？你的邻舍有可能是谁？你的邻舍有可能是美国人，你的邻舍有可能是谁？有可能是越南来的，你的邻舍有可能是从印尼来的，你的邻舍有可能是从别的族群、别的国家来的。那么他是我的邻舍吗？弟兄姐妹，其实为什么这一段经文特别我们跟小朋友要念的不一样？因为你要从这里面读到那个味道。我可以对我的同胞，同样是台湾人，同样是华人 ，OK， 我可以很好。但是如果他是我身边的是一个外国人，我的身边甚至可能是我的仇敌的国家的人，我是不是一样可以对他好呢？如果今天他搬在我家的隔壁的话，他是我的邻舍，我能不能都一样对他好？亲爱的弟兄姐妹，现在的环境复杂了很多。以前你的隔壁台湾人，隔壁可能就是台湾人，顶多就是我们的这个眷村，或者是这些的从这个大陆来我们台湾跟我们一起同住的人。但是这些我们都认识都知道。但是如果今天有一天是搬来了一个外国人呢，是一个跟你的族群不一样的人呢，或甚至是一个原住民，可能住在你家的隔壁的时候，他是不是你的邻舍？亲爱的弟兄姐妹，这是我们可以去思考的问题。你要想象，在那个时代里面，这个律法师他说的是什么？以前的时代里面，在耶稣的时代里面，知道哪一个国家最强盛？知道吗？罗马人啊！当时的罗马帝国是当时最强盛的国家，所以你的邻舍有可能是谁？你的邻舍有可能是罗马人，你的邻舍有可能是撒玛利亚人。撒玛利亚人是以色列人最看不起的，他们认为这是混血儿，这些人是不应该在这边的。这些人都有可能在你的身边，那么他会是你的邻舍吗？所以这个律法师他想的东西是这个。请问一下，这些人是我的邻舍吗？谁是我的邻舍？我们来看一下耶稣讲什么。30节，我们一起来看一下30节，一起念来。耶稣回答说：有一个人从耶路撒冷下耶利哥去，落在强盗手中，他们剥去他的衣裳，把他打个半死，就丢他走了。这个是很平常的事情。为什么？因为当时的犯罪案件常常是这样的，被打了半死之后就丢在路边然后这个可能剥掉他的衣服，然后抢他的钱就走了。过去的衣服跟我们现在不一样，我们现在很多都会去成衣店就去买到衣服，对不对？以前的衣服是很贵重的，所以千万不要以为说剥了衣服有什么关系。剥了衣服是因为他这个衣服是很贵重的，所以各位知道耶稣要上十字架的时候，那些罗马人分了他的什么？分了他的衣服，捻揪他的衣服。为什么？因为衣服很贵重。所以这个人他从耶路撒冷下耶利哥的时候，他被强盗
抢走剥他的衣服，而且把他打了半死，把他丢下来就走了。其中有一个字，我想各位很难去理解，为什么叫做从耶路撒冷下耶利哥？各位知道为什么叫下耶利哥，不是往耶利哥走，知道吗？耶路撒冷的位置比较高，它是在高山上，然后耶利哥城它是在靠近约旦河边的地方。请看一下啊，这个是这个地图，耶利哥就在红色画圈圈的地方，这个叫耶利哥。这里在哪里？这里在靠近这个约旦河河谷的地方。为什么这里是一个很重要的地方？各位知道旧约圣经里面，约书亚带领以色列人要进迦南地的时候，第一个先攻打的就是这个地方。知道为什么这里很重要，知道吗？为什么很多人会说这里是古代很有名的城？因为这里靠近水源，这里有水，所以以前有水就有钱，以前有水就是一个很好的生活环境。所以耶利哥城过去是一个很早很古老的城市，但是因为它地势比较低，所以从哪里去到哪边都叫做下去。所以从耶路撒冷下到耶利哥城，它从山上的地方，从这个首都他们耶路撒冷的地方要到耶利哥是要下去的。好，所以在路上他被打了半死。好，我们来看一下，在路边谁看到他？31节，我们来看一下31节，一起念一下31节，一起念来。偶然有一个祭司从这条路下来，看见他，就从那边过去了。亲爱的弟兄姐妹，这个祭司他从山上下来，然后到他的旁边，看到他就过去了。早上我在带台语堂的时候，其实台语里面用这个字比较准确。你知道台语里面它翻译这个字叫做什么？知道吗？叫做像，就是闪过去。意思是什么？他看到这个人在那里，闪过去。听得懂意思吗？他闪过去，他看到了，看到了，然后怎么样？闪过去。亲爱的弟兄姐妹，很多人会以为说他是祭司啊，搞不好他要赶着去服侍啊，他要赶着去这个服侍上帝，因为圣经里面提醒说，祭司是不可以碰尸体的，祭司是不可以碰这些的这个损伤的人，因为他要去服侍上帝，他要保持干净的。各位知道祭司身上穿的那件衣服叫做细麻布的衣服，为什么叫细麻布的衣服？因为细麻布比较通风，所以服侍上帝的人不是很劳累的，服侍上帝的人应该是很轻省的，服侍上帝是很通风的，是很快乐的。但是这个祭司他是什么？从耶路撒冷下来到耶利哥。如果各位有看到的话，他说从这条路下来，所以表示什么？他已经服侍完了，他的服侍工作已经结束了，在耶路撒冷的圣殿已经结束了，所以他从山上下来。所以这个证明什么？他并不是要去圣殿里面服侍，也许他很赶着要去圣殿里面服侍，所以他不能够去碰这个人。但是是什么？他已经服侍完了，他要下来了。我们再看另外一个人，32节，我们一起念一下32节，一起念来。又有一个利未人来到这地方，看见他，也照样从那边过去了。亲爱的弟兄姐妹，第二个人像鬼，听得懂意思吗？又闪过去了。这些人是什么人啊？各位，这些人是宗教人士啊。亲爱的弟兄姐妹，宗教人士是什么？站在台上的教导者，站在台上的服侍的人，站在台上的这些的服侍的同工，这些人嘴巴里面很会讲好多爱人啊，爱上帝，可是当他们看到的时候是闪过去的。亲爱的弟兄姐妹，这个倒地的人是犹太人，这个倒地的人是以色列人，他的同伴应该是他本国的人，这两个都是本国的人，而且是宗教人士，但是这两个人不理会这个倒地的人。亲爱的弟兄姐妹，你的兄弟，你跟你至亲的人，不一定在你最需要的时候会看到你，会知道你的需要，会看到你的问题在哪里。但是谁看到了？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圣殿里面服侍的利未人一样，他就是服侍完之后，他同样下来的。谁看到了？33节，我们一起来看一下33节，一起念一下33节，一起念来。唯有一个撒玛利亚人行路来到那里，看见他，就动了慈心。亲爱的弟兄姐妹，有注意到这三个人都有看见吗？第一个人祭司他看见了，
旁边闪过去；第二个利未人闪过去；第三个看见了，他是什么？这个撒玛利亚人行路到他那里，看见了就动了慈心。亲爱的弟兄姐妹，你一样看见了，但是你有没有动了慈心，愿意去帮助跟辅助这样的人？以赛亚书里面给我们一个很好的提醒，以赛亚书35章3节，他说什么？他说：“你要使软弱的手坚固，无力的膝能够稳固。”所以去辅助跟帮助弱势者，或是去辅助跟帮助有需要的人，这在圣经里面是很经常的事情，在圣经里面是常常会谈论的事情。你要去帮助软弱的，让软弱的手可以坚强，让无力的膝可以稳固。亲爱的弟兄姐妹，很多人看是看见了，却不明白；听是听见了，却不晓得。我们可能常常听圣经的话，我们常常看圣经说要做这个做那个，但是我们却没有真的照着去做。所以信仰常常在跟你挑战一个事情是：你看到了什么？你听到了什么？你有看到了去行吗？还是有听到了去行吗？还是你是看到了闪过去，听到了当成没听到一样？我们来看一下34节，我们一起来念一下34节，他怎么样去照顾这个倒地的人？34节一起念来：上前用酒和油倒在他的伤处，包裹好了，扶他骑上自己的牲口，带到店里去照应他。这个撒玛利亚人跟这个犹太人倒地的犹太人，他们是没有血缘关系的，他们甚至是被轻看的，彼此是为仇的。但是这个撒玛利亚人他上前去，而且是用油跟酒倒在他的伤处，帮他擦伤口，帮他清理伤口，而且扶他骑上自己的牲口。换现在的话就是让他上自己的车，然后带到店里面去照应他。亲爱的弟兄姐妹，如果跟你有仇的人，如果跟你为敌的人，如果这样对你的时候，你会怎么做？你会觉得他还是离你很远的人吗？还是他还是一切照应他？此外所费用的，我回来必还你。这个撒玛利亚人他笨到一个程度是，他也不怕人家，万一警察来抓的时候说是不是你打他的？各位知道很多人会害怕去救人，为什么？因为很多人怕说，万一我跟这个人有关联、有牵扯的时候，万一警察来问我呢？我记得有一次以前我在台北还在念书的时候，刚好有一个小姐在下雨天，小姐骑车，然后前面有个窟窿，就窟窿下去进去，然后她就摔倒了。到下雨天，然后摔倒的时候，谁敢去救她？我是行人，我撑着伞，然后当我去撑到她旁边去帮她撑伞，然后打电话给警察，叫警察来的时候，结果警察来的第一句话就是问我，他说：“人是你撞的吗？”我是行人啊，我是行人。亲爱的弟兄姐妹，这个撒玛利亚人，他去救这个犹太人，他不怕人家问说是不是你打的，是不是你做的，他还去送他到店里面去，而且照应他，然后要离开前的时候，他还给2钱银子交给店主说，他的费用我全包了，那如果还欠的话，我回来再还你。亲爱的弟兄姐妹，这是你的仇人吗？这是你的仇人吗？如果你的跟你有一样血统的人，他们视于你而不顾，但是这个跟你为仇的人却是这样的爱你的时候，他会是你的谁？所以这个律法师当然很聪明，他就回答耶稣。我们来看37节，他的回答确实是这样。37节一起念来，他说是怜悯他的。耶稣说：“你去照样行吧。”亲爱的弟兄姐妹，这个律法师他问谁是我的邻舍？是跟你有血统关系的人吗？是跟你住在一起的人吗？还是在你最需要的时候，他能够看顾你、照顾你，能够帮助你的那个人是你的邻舍？虽然他可能跟你是有过节的、有仇的，但是他是不是才是你的邻舍？这是你要去思考的问题。很多人看重的是血统，跟我同在一起的，跟我一样有血缘关系才是我的人。这个是跟我这个非我族类的，不是我的这个伴侣，不是我的应该可以同行的人。但是这个撒玛利亚人，他没有因为这个犹太人跟他为仇，他仍然去照顾这个人。以前我看过有一个故事，有一个这个中年人，他在这个火车上跟另外一个人攀谈。这个中年人他是一个眼睛瞎眼的人，然后他们在谈论的时候，这个
中年人他就强调，他说以前年轻的时候我是血气方刚的，然后我看到跟我不一样族类的人，我见一个打一个。然后呢，他是因为他是一个白人，他是在国外，他是一个白人。然后他说他最讨厌的就是黑人的族群。他说一看到黑人，他就是想扁人的。然后他说他常常去毁坏这个黑人的这个商店，常常去打伤这些的黑人。他说有一次他不小心，因为在工作的时候眼睛瞎了，就是被这个火给烧伤了，失明了。送到医院去的时候，他说他听到这些医生跟护士很多的安慰的声音在他的旁边，告诉他鼓励他说不要担心，不要害怕，我们会帮助你，会医治你。当然因为受伤太严重的关系，所以他眼睛没有办法恢复。等到他已经治好的伤口的时候，眼睛没有办法恢复，但是治他的这个医生就跟他讲说，你知道我是一个黑人吗？这个人他不知道。然后这个帮助他的护士他说，你知道我是一个黑人吗？这个人他不知道。所以各位，这个中年的年轻人，当他在年轻的时候，他会觉得黑人是非我族类的，所以我要打他们，伤害他们。但是等他没有眼睛看不见的时候，他已经看不到那个颜色了。当然故事到这里当然就没有趣了，对不对？后来这个中年人他的太太来坐在他的身边，他的太太是一个黑人，跟他在一起的跟他谈话的那个人也是一个黑人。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从他医好眼睛虽然看不见，但是他心里的眼睛被打开了。谁才是你的邻舍？是这些的黑人，是这些的黑人。亲爱的弟兄姐妹，你的邻舍不一定跟你有血缘关系，你的邻舍不一定跟你是互相这个好对待的，或者是你可能也许不一定会欣赏他喜欢他，但是他能够在你需要的时候帮助你，那才是你的邻舍。所以怜悯人的行为必须是出于对上帝的爱。如果我们没有对上帝有爱的时候，我们恐怕付不出那个对人的爱心在那里面。所以 Bill Wilson 这样说，看见他人的需要就是上帝对我们的呼召。你看到了没有？所以这几个人他们都看见了。看见的时候，你看到别人什么样的事情？你有看到别人的需要吗？好，所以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的经文给我们几个提醒。第一个，越爱上帝的人就越超越仇恨跟黑暗。所以这个大卫鲍森这样说，彼此相爱并不是你要彼此喜欢哦，并不是你要喜欢那个人。上帝没有叫你要去喜欢每一个人，而是要你去帮助有需要的人，去怜悯那些需要你的人，那才是爱。当你会去帮助那个需要你的人的时候，那个才是真正的爱，而不是要你去喜欢那个人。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你不一定喜欢那个人，但是在他有需要的时候，你能够帮助到他，或是他能够帮助到你，那个才是你真正的邻舍。刚刚提到黑人的工作，黑人的事工，这个很有名的人叫做马丁路德金恩。这个人他是美国一个很有名的在做黑人运动的人。他说什么？他说黑暗不能够驱逐黑暗，只有光才可以。仇恨无法消弭仇恨，只有爱才可以。所以不是用这个仇恨去互相的对待，不是用仇恨去互相的攻击，只有光跟爱才能够消弭这些的不好，消弭这些的不好的地方。所以德蕾莎修女这样说，她说爱的反面不是仇恨，爱的反面是不关心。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常常说爱上帝，我们常常说爱人，请问你关心上帝的教会吗？关心上帝的家吗？当你关心人的时候，请问你能不能够关心到爱人的时候，你能不能关心到这个人的需要？能不能够关心到我可以做些什么让这个人可以更好？爱的反面不是仇恨，爱的反面是漠不关心。当你不关心的时候，不是真的爱在那个里面。所以愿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能够知道，真正的爱不是好像要去，真正的爱不是好像你要去给他什么样的东西，是在他的需要上能够真正给他有提供帮助，不一定是给东西而已。有些时候是给他一些的温暖的微笑，或是给他拥抱，或是给他有一些的在他需要上面给他的支持跟帮助，那个才是真心的，而不是只是要这个供应一些的东西而已。第二个，越爱上帝的人就会越怜悯人的需要。当你越能够去爱上帝的时候，你就越看到人的需要在什么样的地方。这里一个很好的提醒叫做智慧能够有利于引导我们行善。
所以你的智慧，你的吸收到的圣经知识，有没有带领你，让你能够行善，能够把好的事情做得更好？能不能够让你更有智慧的去做一些事情？我们要付出爱心没有错，但是要有智慧的爱心，不是叫做没有智慧的爱心。很多时候，别人需要的不一定是我们能供给他的东西，叫做他的需要。比如说，如果这个人他需要的是一个这个医治他的这个肠胃问题，那么我们就应该带他去看医生，医治他的肠胃问题，而不是塞给他更多的面包。听得懂意思吗？很多时候我们常常说啊，你有问题啊，太好了，那我很多面包，赶快吃一吃，吃一吃就没有问题。你给他很多的面包，但是他如果是肠胃的问题，他需要去看医生，那个面包对他不是一个好的东西。所以智慧的爱心是什么？智慧就是知道他需要什么，我放在他的需要上，而不是我要给他什么。所以人里面其实有一个需要，就是被需要。他说人里面也常常有忽略的一个需要，就是你要被需要。那个被需要是什么？要透过满足别人的需要才能够去满足的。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你能够去帮助别人，让别人感觉到他有得到帮助，那么你就被需要了。人心里面需要有一个被需要的感受，我能够帮助到你，我能够提供你的需要，那么我就被需要了，那是一件好的事情。包括你曾经受过一些的苦难，曾经受过一些的受伤，你都可以成为别人的帮助。所以曾经受过安慰，就当去安慰那个还在受各样患难当中的人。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如果今天上帝带领你经过一些困境跟难处的时候，千万不要觉得那是偶然的。当你经过这些难处的时候，你就能够安慰到那些还在那样患难当中的人。当你走过那个路的时候，你就能够帮助那个还在那个困境当中的人。你受到安慰，你就能够去安慰在那样各样患难当中的人。所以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可以有机会就跟人家来分享我是怎么样经历过的。很多人需要你的经验，很多人需要你的见证，很多人需要你的帮助。曾经受安慰，那么我们就能够去安慰遭受各样患难的人。第三个，当你越爱上帝的时候，就越能够愿意给予出去。很多人舍不得给出去，因为我们没有够那么大的爱，所以当我们能够越爱上帝的时候，就越能够给出去。我们来看一下《使徒行传》20章35节，我们一起念一下20章35节，一起念来。辅助软弱的人，又当纪念主耶稣的话说：施比受更为有福。亲爱的弟兄姐妹，施比受更为有福。我们常常听到这个话，甚至包括连近思语，他都用这个话来当他们的标语。很多人不晓得，其实原版的在这里，原版的就在这个地方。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如果你的邻居住着慈济功德会的人，那么请翻给他看，你知道这句话原本在哪里？就在圣经里。所以你可以帮助他。所以你的邻居也许是那个慈济功德会的，但是邻居，那么你是不是应该可以帮他呢？可以帮他。越爱上帝，就越能够给予，跟越能够给出去，这个是我们可以看到的。所以诗篇的，我们来看一下诗篇的41篇第1节，他说：眷顾贫穷的有福了，他遭难的日子，耶和华必搭救他。亲爱的弟兄姐妹，当我们去看顾跟关顾那些软弱跟需要的人，那么当遭难的日子，上帝也必然差派他的资源，差派他所有的可以帮助你的资源来临到你。眷顾贫穷的有福了，他遭难的日子，耶和华必搭救他。所以我们来看到马太福音6章3节，他说：你施舍的时候，不要叫左手知道右手所做的。所以即使我们在供应别人需要的时候，千万不是为了好像要让人可以看见。所以他说左手不要知道右手所做的，不要让其他的人去关注到你做什么。即使我们在暗中做的，上帝仍然在暗中必然报答我们。不见得要在明显的地方让所有人都看见。施舍的时候，不要叫左手知道右手所做的。或许没有人知道，但是你自己知道，上帝知道。你会发现这样的一个祝福就在你的身上，不是要给人看见，而是要能够行在上帝的面前。最后，我们要来看到一个事情是，最好的基督徒朋友不是把你带到教会去，其实要把你带到耶稣的面前。亲爱的弟兄姐妹，带到教会虽然是我们希望的，但是更重要的是要把人带到上帝的面前。
所以不是只是把他带到教会，很多人只是把人带到教会里面来啊，牧师丢给你，这样我就结束了。没有，你要把他带到耶稣的面前，不是只是把他带到教会里面来，而是要让他遇见耶稣，认识耶稣，这才是最重要的事情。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可以看到真正对人的爱，是你把他带到上帝的面前，让上帝来满足他的一切，让上帝来满足他一切的需要，而不是你满足他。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可以去满足人的需要，是因为透过上帝的爱帮助我们，让我们能够是付出这样的爱在人的身上。最后，牧师要跟大家分享一个事情，就是我们的会主卫斯理曾经讲过一篇讲道，叫做《差不多的基督徒》。差不多的基督徒里面讲的是什么？行礼如仪的基督徒，每一个礼拜天都来到教会里面做礼拜，他也读圣经、祷告，每天灵修，每天做很多的服事，然后他也十一奉献，什么全部都做了，全部都这个摆上。这样的人，在我们现在来看，这是一个好的基督徒。但是卫斯理说，他叫做差不多的基督徒。为什么？因为如果没有爱上帝跟爱人的心的话，我一样可以做这些。所以什么叫做基督徒？是你要能够爱上帝、爱人，才是真正的基督徒，而不是只是我会有这些的行为，我会做出这些的事情叫基督徒。基督徒是你有爱上帝跟爱人的心，那才是真正的基督徒，是从爱出发的，而不是从行为上的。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不是只是重视行为上的，而是真的爱上帝、爱人，以至于把那样的爱能够显出行为来。愿上帝祝福我们，我们一起来祷告。亲爱的天父，愿你帮助我们。我们知道我们卑微渺小，我们实在没有能力做些什么，唯有靠着你的帮助，让我们可以得着力量。让我们要付出爱，我们也知道我们没有办法，唯有你才是爱的源头。帮助我们能够从你源源不绝的爱里面给予那个爱心。主啊，我们看到别人的需要，但是我们有时软弱，我们有时也会像这个祭司或是利未人这样闪过去。但是帮助我们，让我们重新反省我们自己，不是闪过去，而是看到别人的需要，在别人的需要上看到上帝的呼召。谢谢主垂听我们的祷告，带领我们能够把基督徒的生命活在我们的生活当中。愿荣耀归给主，奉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金句路加福音第10章37节，我们来诵读2遍，请。他说：“是怜悯他的。”耶稣说：“你去照样行吧。”路加福音10章37节，他说：“是怜悯他的。”耶稣说：“你去照样行吧。”路加福音第10章37节。现在我们要以诗歌来回应主的爱。今天我们的回应诗歌是心灵良师选第576首。耶稣，求你的爱充满我。我们请思琴先弹一遍给我们听。这首诗歌有5节，那么它特别的地方是5节唱完以后，还要再回过头来唱前面的2行。所以我们空头的弟兄，我们最后第5节唱完以后，你还要再翻到前1页。弟兄姐妹，请起立，我们来唱：耶稣，求你的爱充满我。耶稣，耶稣，请告诉我们，谁是我灵舍？求你的爱充满我，跪在他们面前，默默为他们洗脚。万物的主宰竟成为奴仆。耶稣，耶稣，请告诉我们，谁是我灵舍？求你的爱充满我。不论贫穷或富足，无论身份高或低，有需要就是我们的灵舍。耶稣，耶稣，请告诉我们，谁是我灵舍？
舍，求你的爱充满我。来，姐妹唱第3节。要服侍我们的生，要换来我们的生，他们是主所托付的灵生。一起来，耶稣，耶稣，请告诉我们，谁是我灵舍，求你的爱充满我。第4节，弟兄。不使他们如奴仆，关爱他们要舍己，我们要效法主榜样生活。来，一起唱第5节。耶稣，请告诉我们，谁是我灵舍，求你的爱充满我。跪在我朋友面前，默默为他们洗脚。我们要效法主榜样生活。回到耶稣，耶稣，耶稣，请告诉我们，谁是我灵舍，求你的爱充满我。弟兄姐妹，请坐。现在我们要收纳基督徒的奉献。如果你还不是基督徒，不明白奉献的意义的话，你可以暂时保留你的金钱，让奉献袋从你面前经过就可以了。我们请丝线的同工到台前来。让我们以感恩的心回应上帝的爱，我们一起祷告。赏赐丰富的主，万物都是从你而来，我们把从你而得的献给你，尽我们的心思力量，奉献金钱，愿教会用于各样的事工及宣扬福音，使之用得合宜，荣耀你的圣尊名，让众人得着益处，复兴我们的教会。如此祷告是奉我主耶稣基督的名，阿们。阿们。弟兄姐妹，请起立，我们来唱《向主献成歌》。凡我向主所成，都是主赐的恩，凡我所有都属于主，是主托付仆人。阿门。我们刚才牧师讲的那道刚开始的时候，让我想到我小时候一件事情。小时候我和我弟弟很喜欢吃蛋糕，然后每次母亲切蛋糕的时候呢，他发给我们之后，我们都觉得对方的蛋糕比较大片。大家有没有这种感觉？然后呢，我就常常会说为什么他比较大？我妈就说那你觉得他大，你就换过来。换过来以后我又后悔了，因为我突然觉得换过去的那片比较大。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这种感觉？好，这是题外话。来，弟兄姐妹，我们来唱。我们成为一家人，这是我们最好团契的时候啊！我们成为一家人，请。等一下呢，我们相互拱手问安。
儿女，我们成为一家人，因着耶稣，因着耶稣，成为神国的子民，因着耶稣的洁净，因着耶稣入光明，因着耶稣同享复活的生命，同享生命的喜悦，同在主爱中连结，因着耶稣同受同生的成来，我们起立，彼此鼓手动拍。我们成为一家人，因着耶稣，因着耶稣，成为神儿女。我们成为一家人，因着耶稣，因着耶稣，成为神国的子民。因着耶稣的洁净，因着耶稣入光明。因着耶稣的同活的生命，像个人的喜悦，来，请坐。我发觉我们不论人数多少，我们2次好像总是唱不够的感觉啊，好像好。来，弟兄姐妹，我们现在来报告教会的消息。今天是圣灵降临的第5主日，欢迎在实体以及线上聚会的朋友、弟兄姐妹，愿上帝赐福给你。那因为疫情呢稍微缓解了，教会礼拜4的祷告会呢，从本月份开始呢，是实体与线上并行的。教会及各小组呢，还有成人主日学的活动是由各小组来决定是否开放线上或维持实体。那我们主日崇拜，不管是台语堂或是国语堂，都是以实体和线上同时并行举行崇拜的。但是请弟兄姐妹，如果你的身体状况不佳，免疫力比较差的话，你就尽量的以线上崇拜为主。那如果参与实体崇拜呢，就要保持我们的适当的社交距离，还有在座位就座上面呢，我们稍微有点间隔。同时呢，也为我们教会为了这个防疫的措施来进行祷告，希望我们大家呢都是平安的。那因为线上直播崇拜的关系，如果弟兄姐妹有一般的奉献，或是你有感动，有特定要为哪些单位或机构，以及你的11奉献，那么如果你没有就是礼拜9、礼拜的话，你可以利用周间交到办公室，或者是呢以你的银行或邮局来做转账的奉献。那你如果以转账的方式来奉献的话，请务必在你的单子上面要填写你个人的姓名，这样子呢才会方便我们的会计作业，否则他收到的话，他不知道这笔钱是哪一位的啊。那在做账上面会稍微比较困难一点。那本月份的教会呢，我们的圣餐礼拜呢是改在第3周，也就是下个星期天，请我们弟兄姐妹预备心来参加。那有一点就是今天我们主日崇拜结束后呢，在教会的6楼要举行呢有关司会读经员以及崇拜司琴的服侍人员的搭配训练。那下个星期17号在同一个时间和地点呢是举行招待跟司献的训练。那7月23号是星期六，要举办音控及直播的训练。那欢迎相关同，也就是说在这点我想要跟大家强调一点，就是说你不要担心，比方说今天你不要担心你的国语讲的轮不轮转，或者是有没有台湾国语，你不要介意这件事情。如果呢你很乐意做这个奉献，或者是你很想要了解这个服事到底是为什么要做这个服事，因为你看站在台上的人好像是一个主持人嘛，是不是？但是我们的司会不是主持人
那相关的一些有关圣经的教导，还有呢这个进行的方式呢，如果你有兴趣，那待会肚子不是很饿的话呢，都请欢迎一起到6楼啊，我们一起呢来参与，有我们的蔡牧师他会替我们讲解从头到尾，那欢迎大家一起都能够去参加啊。那同样的下礼拜丝线啊，这个招待啊，还有下礼拜的音控，不是说你有实行这个服事人你才参加，不是这意思哦哈。我们是欢迎所有人都能够去了解，那呢，说不定呢，上帝会感动你，你也能够在相关的服事上面有份。那我们教会的姐妹呢，将要等于是重组啦，啊，有一个筹备小组，将在8月6号早上10点要举行全教会姐妹线上总聚会，欢迎全教会的姐妹们能够上线参加会议。那近期呢会公布上线的方法，请大家注意。那总会呢将在8月19到20号在走马赖农场举办第50届的全国姐妹会的夏令营。有意的人呢，请到办公室报名。报名到7月12号，就是后天为止，请注意这个时间。那我们的伟文牧师呢，将在8月份开始预备新旧约圣经中览的课程。那新旧约圣经中览呢，是为了下一期的红本门徒的训练所预备的课程。那欢迎你，如果准备要来上红本门徒训练课的话呢，还有如果你愿意想要重新复习新旧约概论的弟兄姐妹，都一起能够来报名参加。那我们教会的教育事工部门呢，有举行一个圣经大会考，在下个星期天举行，欢迎弟兄姐妹报名，并且请为本堂的教育事工，从儿童到成人，所有的教育事工都能为这个来祷告。那教会的成人主日学呢，将在7、8月份，就是这2个月的暂时呢停止上课。那预计呢是从9月4号，9月的第1个星期开始下半年度的成人主日学课程。那暑假期间祝大家身心愉快，我们9月4号能够收心开始回来上课。那制服艺人学院也恢复了后半段的因为之前我们有因为疫情来停课，现在已经都慢慢的重新恢复了，希望我们的学员能够做好防疫措施。那为了课程的顺利以及学员的健康能够带导，那教会2022年的哀读经计划呢，要参照我们的释经研经释义进度来阅读。我们的淑仪执事他每天都在教会的总版有公布进度那还没有加入总版的人呢，请你能够加入，那你每天就可以看到我们的读经进度。请为我们今年升大学及高中的小弟兄小姐妹来祷告，有正优、瑞恒、博仁，还有寻森，那还有参加其他考试的如新、佳慧、宣芳、菊、文瑜，近期的考试能够替他们来代祷。其他相关的事情呢，就请大家参阅。肢体消息呢，请大家能够把它放在心上，回家接下去每天都能够替他们祷告。那请问牧师？好牧师这边跟大家先补充几个报告哈。第一个，请大家不用担心哈，虽然牧师有时候在台上有时候会稍微有一点咳嗽，但是没有问题哈，因为都验过了，都是阴的，所以不用担心哈。那第二个部分就是，但是也请大家要为牧师祷告，因为我们要接触太多的人。那因为这个高卫已经高雄卫理堂已经有这个确诊的状况，已经他们要停来消毒了哈，所以这个求上帝帮助，让我们的教会都是健康跟安全的环境当中来聚会。那也请弟兄姐妹来为我们的这个总会的姐妹会，还有我们的教会的姐妹会来祷告。那并不是我们另外要成立姐妹会，我们这个叫做全教会的姐妹的总聚。那因为我们有不同的小组，里面都有姐妹，那我们是特别在8月6号的时候是全教会的一起的总聚，就是姐妹们的总聚所以师母跟几个同工已经有开始在做预备了。那请我们当中的姐妹们就可以到时候就可以放心的安心的上线，然后可以去跟我们的全教会的姐妹们一起见面，
也许你可能平常不是跟这个小组一起的，但是该在线上的时候，你就可以全部的一起的来参加所以这个请大家姐妹们请注意这个时间。那弟兄们也请注意，就是这是姐妹的聚会，不要上去那如果万一你上去的话，我们有机制会把你这个处理所以这个我们请安排就是姐妹们的上线就好了，好不好然后另外一个部分就是7月17号我们有圣经的考试，那但是请大家不用担心，我已经有跟我们的教育部长已经有讲好了这个只是一个小小的测验，不是一个重大的考试，所以请大家不用担心。那我们会在线上，就是在网络上面也会有考试，然后在这个周报上面我们也会夹这个实体的周报的这个考卷。那目的只是要测试我们自己对圣经的这些的经文的认识跟了解。那请大家不用担心，这个没有什么所谓的成绩好坏的问题。那这是为11月的时候要做的预备。11月我们将会有预备一个金句比赛，那也就是我们这一年度的金句，就是我们这一年当中主日礼拜的金句，我们会在11月的时候会做一个金句的比赛背诵的比赛。那这个详情我们的这个教育部长会跟大家来做说明那但是呢，这个下个礼拜的测验，请大家不用担心就是安心的上去考试，没有问题的那这个成绩我们也会个别再跟大家做这些的公布了我们教育部长会有一套的这个办法会帮助大家。然后我们的这个8月份开始，我们有这个新旧约的圣经纵览的课程，会安排在礼拜3的晚上所以请弟兄姐妹如果时间上许可可以欢迎邀请来上课。那我们其他的成人主日学，我们会在9月份陆续会开课。7、8月份我们都是安排培训课程，就是这些服事上的训练。所以弟兄姐妹如果在主日结束后欢迎来参加我们的培训课程以上谢谢。其实除了姐妹以外，我们弟兄有弟兄会的聚会，你们知道吗？弟兄们，每个星期五晚上的7点30分有线上的聚会。好，所以呢，如果你想要加入的话呢，你可以联络邵文老师跟周雄老师，请他们帮助你。如果你不会上线的话，那我们弟兄一样有小组，但是呢，他们比较 open， 就是说他们在聚会的时候我听得见，他们没有排除我，谢谢你们好。如果没有其他事情的话，弟兄姐妹请起立，我们来唱3-1颂。普天之下，万国万民，齐声赞美父子圣灵，三位一体，同荣同尊，万有之源，万福之本。阿门。请蔡牧师祝福。弟兄姐妹，我们一起来领受祝福。慈悲怜悯的天父，愿你将恩典从天上倾倒下来，祝福我们的弟兄姐妹，我们的工作、家庭、生活一切蒙恩，也让我们能够把人带到你的面前，把祝福从天上带到地上来。愿我主耶稣基督的恩惠、天父上帝的慈爱、圣灵的感动与交通，常与我们众人同在，从今时直到永永远远。阿门。阿门。会众请坐。请低头默祷。那我们的殿乐结束之后，我们可以稍微的彼此问安和交通。如果你有需要牧师替你祷告的话，请你到台前来等候。